你敢信吗？巴菲特这个被封为理智化身的钢铁直男，竟然曾经疯狂迷恋上了另外一个女人。这个女人不仅大他整整16岁，还是当时美国最有权势的女人之一。为了他，这个抠门了一辈子、社恐了一辈子的男人，破天荒的去学穿几千美金的定制西装，挤进了他最抗拒的华盛顿上流社会。而他相濡以沫的妻子苏珊就在不远处，静静地看着这发生的一切。欢迎来到小 A 读书圈，一个希望你越来越有钱的财经成长频道。今天我们继续解读巴菲特唯一认可的官方传记《滚雪球》。上集说到，他靠奥马哈太阳报端掉了全美最富有的黑孤儿院，还顺手拿了个普利策奖。尝到了办报纸的甜头后，老巴的野心就像吹了气球一样彻底膨胀了。他跟芒格满世界转悠，琢磨着一定要买下一家全国性的大报纸，搭建自己的报业帝国。可那些大报纸的老板个个精得像猴一样，要价高得离谱，老巴根本买不动。不过说真的，巴菲特对报纸的执念那是刻在骨子里的。作者说，他这辈子有3大瘾：一是收藏的瘾，就喜欢攒钱、攒人脉、攒影响力；二是布道的瘾，特别喜欢好为人师，爱跟别人讲投资、讲大道理；三是当警察的瘾，他骨子里有种正义感，就爱去救坏人。而天底下刚好有这么一门生意，能把他这3个瘾一次性过足了，那就是报纸，既能赚钱，又能作为喉舌发声，还能像个正义超人一样盯着那帮有权有势的人。所以连一份地方小报《奥马哈太阳报》他都当成宝贝供着，那华盛顿邮报这种全国级的顶级大报，在老巴眼里简直就是他的梦中情人。其实早在1971年，老巴就忍不住上门去撩过人家了。那回他拉着芒格专门飞到华盛顿去拜访邮报的女掌门凯瑟琳。结果呢，天公不作美，那次去的时候下着倾盆大雨，结果他们没拿伞，这俩中西部土老帽被淋成了落汤鸡。就这么浑身滴着水，尴尬地跟凯瑟琳聊了20来分钟，话很不投机，凉了。凯瑟琳后来回忆说，对这2个从奥马哈乡下来的家伙，他当时半点印象都没留下。而当时的巴菲特对他也没啥感觉，毕竟老巴一向喜欢的是温柔体贴、能照顾他生活起居的贤内助，而且论出生，他们俩更是一个在天上，一个在地下。但你别看凯瑟琳后来是呼风唤雨的报业女王，她这前半辈子惨的能直接拍一部苦情电视剧。她出生在顶级的犹太豪门，她爸尤金梅耶是个极其厉害的投资家。当年华盛顿邮报濒临破产，就是他爸在一场拍卖会上砸钱买下来并给做活的。按说投胎技术那么好，凯瑟琳应该过得很幸福吧？没有，他妈艾格尼斯是个特别自私又冷漠的社交名媛。这位亲妈有多离谱呢？孩子们想见她一面，居然还得提前预约。每天吃饭的时候，仆人永远都是把最好的先伺候这位母亲。她吃完一抹嘴，立马就让人把全桌的盘子全部撤走，根本不管旁边的孩子吃没吃完。她甚至还当面嫌弃凯瑟琳，说她长得不如当红童星秀兰·邓波尔可爱。在这种极度缺爱、被贬低的环境里长大，凯瑟琳内心的自卑可以说从小就焊死在骨头缝里了。后来他爸要退休，但他哥嫌报纸不赚钱，不乐意接班，担子就落到了凯瑟琳和她新婚丈夫菲利普·格雷姆头上。那按常理说，报社的股份总应该给凯瑟琳，对吧？可他爸偏不，老爷子脑子里有一条根深蒂固的偏见，男人怎么可以给老婆打工？于是他大手一挥，把华邮2/3的投票权全划给了女婿菲利普。而从小自卑的凯瑟琳竟然还觉得理所应当，反正自己也确实没什么本事嘛。不过菲利普这人在商业上确实是个天才，他一接手就加大政治报道，买下新闻周刊，收购电视台，迅速把华邮推上了新高度。但是呢，他也是个饱受躁郁症折磨的暴君，喝起酒来不要命，脾气说变就变。最恶劣的是，他开始变着花样摧毁凯瑟琳的自尊。他嫌凯瑟琳胖，当着一屋子客人的面破口大骂她是肥猪，骂完了还不解气呢，特意买了个磁铁做的小猪摆件送给她，存心要恶心她。而卑微到尘埃里的凯瑟琳竟然觉得这是个挺幽默的玩笑，还把她摆在了客厅最显眼的地方。俩人一同出席活动，她只要刚开口说一句话，菲利普就用可怕的眼神盯着她，警告她废话太多，闭嘴。
那久而久之，凯瑟琳在任何公开场合都成了一个隐形人，彻底失去了表达的勇气。更绝望的是，菲利普后来还在外面有了情人，甚至打算利用手里的控制权，彻底把《华盛顿邮报》从他们家族手里夺走。就在凯瑟琳绝望痛苦的时候，1963年，菲利普因为躁郁症发作被送进了精神病院。6个星期后，他借口周末回家休养，跟凯瑟琳吃了顿午饭，然后独自走进浴室，开枪结束了自己的生命。就这样，一个一辈子被按在地上，被灌输你不行的女人，被命运一脚踹上了邮报掌门人的宝座。当时周围的人都劝他赶紧把报纸卖了吧，但这个柔弱的女人咬了咬牙说，不，这是我父亲留下的心血，我要自己管，直到孩子长大接班。可他哪里懂怎么做生意啊？他当时甚至连秘书具体是干嘛的都搞不清楚，做一个小决策都要给10几个顾问打电话挨个请教。但就是这个懦弱自卑的女人，在历史的关头展现出了令人震惊的勇气。1971年，反越战的怒火烧遍全美，《纽约时报》突然爆出了一份政府的绝密文件——五角大楼文件，彻底扯下了美国政府在越战问题上谎话连篇的遮羞布。没几天，政府一道禁令砸下来，强行封了《纽约时报》的嘴。这还是美国历史上头一回，政府封报纸的嘴，全国都炸了。这时候，《华盛顿邮报》的编辑也拼了老命，偷偷把这份绝密文件背回了报社。那发还是不发？这成了一道决定华邮生死的送命题。因为当时华邮正准备上市，新股还没开始交易呢。在这个节骨眼上，要是被政府起诉，不仅上市泡汤，公司也得当场破产。所有的董事、律师还有华尔街顾问都围着凯瑟琳，异口同声地警告他绝对不能登。但编辑部的主编也跟他撂下了狠话，如果你不登，我们就全体辞职。这一次，凯瑟琳没有退缩，她咽下了满腔的恐惧，用颤抖但坚定的声音对大家说：“等，这事儿就这么定了。”结果他们赢了，法官驳回了政府的起诉，最高法院也站在了新闻自由这一边。这一仗让《华盛顿邮报》一战成名，彻底撕掉了地方报纸的标签，迈入了全国性大报的行列。可惜好景不长，仅仅2年后的1973年，水门事件爆发了。华邮的2位年轻记者死磕到底，把尼克松总统的丑闻一篇篇捅了出去。这下可彻底惹怒了白宫，尼克松的盟友开始疯狂报复，试图卡死华邮旗下最赚钱的2家电视台的运营牌照。这无异于一刀捅在了华邮的现金流心脏上。恐慌在华尔街蔓延，投资人像躲避瘟疫一样疯狂抛售。华邮的股价从36美元掉到了16块，直接腰斩。就在所有人都在逃跑的时候，有一个人却躲在奥马哈的办公室里，一边喝着可乐，一边在那儿偷着乐。没错，就是巴菲特。因为他看得太透了，一座大城市往往只能养活一份顶级报纸，这种生意有天然的护城河，根本死不了。市场现在恐慌的是水门官司，但华邮这家公司的底层资产一点都没坏。这就好比一件名牌大衣，只是沾了一点灰尘，就被商家按1折骨折价贱卖。这时候不买，简直对不起自己呀！也是很凑巧，华邮董事长毕比刚去世，处理遗产的律师知道奥马哈有个怪人一直在疯狂扫货华邮的股票，于是他主动打电话问巴菲特：“我手里有毕比名下的5万股华邮股票，你要不要？”巴菲特甚至连1秒钟都没有犹豫，大喊一声：“我要！”到了1973年晚春，巴菲特手里的持股已经悄悄超过了5%，捏着23万股，成了华邮最大的外部股东之一。这下可把凯瑟琳给吓坏了，她这辈子最怕的就是失去对家族报纸的控制。她赶忙跑去问华尔街那些高大上的顾问，顾问一听巴菲特的名字，立马警告他：“这个奥马哈来的家伙绝对不怀好意哦，他是要来夺权的，要来吃掉你的。”一时间，老巴在华盛顿的精英圈里直接被贴上了野心家、大反派的标签。巴菲特觉得特委屈，但他没有着急去辩解，而是沉住气给凯瑟琳写了一封长信。这封信也是写得相当高明，他完全没有用冰冷的商业术语，而是先大肆夸赞了俩人在新闻出版上的共同热爱，还特意提到了自己拿过普利策奖的得意事儿。最关键的是，他白字黑字写下了一句承诺：“我保证，华邮永远是你们家族说了算，我绝对不谋求控制权。”这就是巴菲特厉害的地方，他一眼看穿了凯瑟琳内心的恐惧，然后用最温柔的方式解开她的心结。
好在凯瑟琳最信任的律师是个明白人，他点醒了他，说：“你怕什么？华友的股票分为 A、B 两类，所有的投票权都牢牢攥在你自己手里。他买再多 B 股也对你没什么威胁，而且你真的应该见见这个巴菲特，他或许能成为你最强大的盟友。”凯瑟琳半信半疑，终于提笔给老爸回了信，约他夏天在加州见一面。见面定在了洛杉矶时报的办公室里。凯瑟琳一如既往的优雅得体，行头无可挑剔。可一看走过来的巴菲特，凯瑟琳直接被整不会了。只见这个中年男人身上的西装松松垮垮，头发也是乱糟糟的搭在额头上，走路还晃晃悠悠，活脱脱一个像刚进城的西部老农。但神奇的是，正是这副完全不加掩饰的粗糙和乡土气，让见惯了虚伪政客和傲慢大亨的凯瑟琳本能地卸下了防备。他后来回忆说，这个男人跟他见过的任何华尔街大亨都不一样，他不仅聪明绝顶，而且还很幽默风趣。而巴菲特也用他那双敏锐的眼睛看穿了凯瑟琳高贵外表下的脆弱。他对商业、对财务几乎一窍不通，总觉得董事会里那些男人都在欺负他、糊弄他。于是老爸轻飘飘地说了句直击他心窝子的话：华尔街根本没有看出华油真正的价值。这一句话彻底让凯瑟琳卸下了防备，他当即向老爸发出邀请，请他过几周来华盛顿家里做客。1973年11月，巴菲特带着妻子苏珊抵达华盛顿，而当时正值多事之秋，副总统因为逃税荒诞辞职，水门事件闹到白热化。尼克松刚刚搞了震惊全美的周六夜大屠杀，一口气辞掉了司法部长等高官，弹劾的呼声震天响。就在这兵荒马乱的背景下，凯瑟琳为巴菲特安排了一顿午宴，叫来了主编本·布拉德利等报社的几大巨头。然后这顿饭上出了个经典的名场面。席间，出了名毒舌的主编西蒙斯习惯性的刁难凯瑟琳。当时聊到媒体并购，凯瑟琳想显得自己很专业，就插了一句：“无形资产的摊销确实给我们带来了不少麻烦。”西蒙斯一听，翻了个白眼，冷笑着当众发难：“哦，格雷姆夫人，那请你跟我们解释解释，到底什么叫无形资产摊销呀？”凯瑟琳瞬间僵在了原地，脸色惨白，半个字儿都说不出来。餐桌上的空气在这一瞬间彻底凝固了。就在这万分尴尬的时刻，巴菲特慢条斯理地开口了。他把无形资产摊销这个枯燥的概念，用最通俗易懂的语言掰开揉碎地解释了一遍。表面上他是在解答西蒙斯的问题，实际上他是在给凯瑟琳搭台阶。等老爸说完，凯瑟琳如释重负，赶紧顺着往下说：“对，我就是这个意思。”凯瑟琳后来跟作者说，就是从那顿午饭开始，他们就成了好朋友。巴菲特在他眼里成了一个踩着七彩祥云替他解围的披甲骑士。当天下午，老爸就豪掷1000多万美元买下华油约12%的股份，同时还跟凯瑟琳签署了一份协议，保证没有经过他的同意，绝不再购买华盛顿邮报的股票。为了答谢巴菲特夫妇，当晚凯瑟琳在乔治敦的豪宅里为他们举办了一场极其隆重的40人晚宴。可这场全美最顶级的社交晚宴却成了老爸一生的噩梦首秀。下午5点，请柬塞进了酒店门缝里，最底下印着几个大字：请着正装。完蛋了，因为他根本就没有带礼服。多亏了凯瑟琳的助理满城打电话，才临时给他租了一身不合身的礼服。晚宴上，老爸被安排坐在未来的第一夫人芭芭拉·布什和参议员夫人的中间。面对琳琅满目的银器餐具，这辈子从不喝的红酒，以及完全没见过的法式大菜，这个奥马哈小子浑身紧绷，整整一晚一口没吃，一滴没喝。更让他憋屈的是，他眼睁睁看着旁边一个参议员一个劲儿地撩他老婆苏珊，手都搭到人家腿上去了，他却只能干瞪眼儿。不过压轴的社死还在后头。晚宴快结束时，凯瑟琳起身发表了对老爸热情洋溢的祝酒词。按照上流社会的规矩，老爸得站起来回敬一段，可我们的股神当时紧张的胃部剧烈抽搐，双腿发软，硬是没能站起来。他后来回忆说，那一刻我真的想吐，我根本没勇气在满屋子的政商要员面前开口。那一刻我知道我彻底搞砸了。得嘞，这就是我老爸在上流社会的首秀。他和苏珊离开时都觉得，他们这对奥马哈土老帽怕是要被乔治城的上流圈笑话好一阵儿了。然而苏珊也敏锐地发现，丈夫眼中对那个更大世界的渴望已经被彻底点燃了。
不久之后，巴菲特就彻底走进了凯瑟琳的世界，成了他的私人商业家教。每一次开董事会，都会拎着厚厚一沓年报飞到华盛顿，手把手教他怎么看利润表，怎么做商业决策。他不仅在传授商业知识，更是在用自己的信任重塑凯瑟琳那颗被家庭碾碎的自信心。他一遍遍告诉她：“你是我见过最聪明的商业女性，你只是自己不知道而已。”而凯瑟琳也投桃报李，用她的社交特权，领着这位奥马哈中灯，叩开了华盛顿政治心脏的大门。他把美国总统、国务卿，还有各国大使以及顶尖的媒体评论员一个接一个地介绍给巴菲特。他亲手帮老巴打理发型，挑选西装，把这个曾经邋里邋遢的乡巴佬包装成了能在华盛顿沙龙里谈笑风生的社会名流。俩人开始形影不离，他们之间的亲密程度很快就超越了普通朋友的界限。巴菲特拥有凯瑟琳豪宅的钥匙，他在这栋房子里有自己的专属卧室，衣柜里挂满了他的衣服。在当时的华盛顿上流圈子里，这已经是一个公开的秘密了。人们甚至在私底下戏称巴菲特是凯瑟琳的小鲜肉。那么，他的妻子苏珊是怎么看待这一切的呢？这恰恰是这段三角关系里最让人唏嘘的地方。其实最开始，正是苏珊亲手把巴菲特推给凯瑟琳的，因为她当时太想逃离自己的丈夫了。她知道巴菲特在生活上是一个完全无法自理的巨婴。他不会用微波炉，找不到自己的袜子，甚至在感情上，他也需要妻子24小时像母亲一样无微不至的呵护和陪伴。苏珊觉得在这段婚姻里快要窒息了，她疲惫不堪，渴望有自己的生活。于是她默许甚至鼓励巴菲特去结识凯瑟琳，希望这个有权有势的女人能分担照顾巴菲特的重任，给自己一点喘息的空间。可是苏珊没有料到巴菲特会陷得那么深。他和凯瑟琳这段说不清道不明的亲密关系整整持续了20多年，直到凯瑟琳去世。不过呢，就当巴菲特在华盛顿名利场越混越开，声望达到顶点的时候，老家奥马哈那边几个美国证监会的调查员已经悄悄盯上了他，还有芒格，一纸涉嫌操纵股价的指控正在路上。这两个把声誉看得比命还重的男人，即将迎来他们人生中最惊魂也最黑暗的2年。我们下集接着聊。